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庆啊，今天又过来赶海了。今天潮水退的刚刚好啊，下面已经有好多人在赶海了。咱们不多说了，下去看看吧。走，赶海去。这地方又发现了一个小泉眼啊，这里面好深啊。海里面的老是有这些东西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理啊。海边有时候都能发现这些东西。这里还有，看，地底下往外冒海水呀，神奇吧？哎，这个小螺，这种小螺比那个海螺还要好吃的。这上面都是那个生蚝。哎，这个就算奇观了啊！你看，这个鲍鱼爬到这个酒瓶子上面，它这是想哈一气啊！你也是没谁了啊！哎呀，你说你这爬的这个地方太显眼了，让我都不用费心去找你。哎，啊，你看这个肉，你看这个肉，哎，这犀利啊！鲜活小鲍鱼，他想哈一气，你在这还是个青岛啤酒了。哎呦，这个坏了，这个肉都被什么吃了一半了，剩下一半了。又来个小尼罗那个球球了，这种小球球拿在手里软乎乎的，挺好玩的，里面的小生命。放了它，哎，活着，嘿嘿，哎，这个都在活着。这后面这是他拉的吗？你看着都多吓人呀！活的这个，好多这个还是椭圆形的小尼罗。看这个小寄居蟹。哎，他一听见我说话，他就不走了。你别害怕，我不伤害你。走两步。哎，小家伙，他不相信我，看呀。这里面一个小螃蟹生活在这种小壳里面。来，起来看一下，来，看，这个小螃蟹生长在这种螺的壳里面。他把螺肉给吃了。把人家的房子给霸占，哎呦，吓他一跳！哎呦，嘿嘿，哎呀，这个鲍鱼跟这个石头颜色差不多呀，可它跟这个石头根本就看不清楚，你要不仔细看，啊，哎，哦，这个肉啊，哦，哇，这个鲍鱼还不小，哈哈哈，太漂亮了。哎，鲍鱼是个好东西啊！我们这边的鲍鱼都是吃生蚝长大的，都吸在这种石头上面，这是小生蚝啊，没有肉的，全生壳的都是被它吃了的。啊，这些只剩下这种壳的，全被这些鲍鱼吃了。它们都喜欢趴在上面。再找来。哎，活着没啊？哎，还活着啊！嘿嘿，缩了。昨天晚上我们这边大风啊，这里还有一个，都吹上来了，这是呀。哎，这还一个，哎呦，这个也缩，看，哎呦，这么多呢，什么情况？哼，我再往里走，再往里面找，捡了好多了。这个鼻子缩进去了啊，这都是活的。这还有个扇贝，哇，这还有，太过瘾了！哎呀，这还有，看，这个还在打洞是吧？哎呦，啊，这个肉，这里面太深了，这里面这个水开始往上推了。这个你要是不推，这个是风刮的，昨天晚上这风里面肯定特别多。明天来了不知道还能不能带有啊？
这个也说不准啊。来的稍微有点晚了，才真的下来，这边水就深了。看我今天在那个浪面上被风吹上来这么多大蛏子，总共捡了这有20个吧。涨潮了啊，潮水涨上来了，咱们就收拾回家了。那个我是大庆，还活着啊。喜欢那个赶海的给我点关注啊，帮忙点个赞，谢谢你们。咱们明天再见，拜拜了啊。好多沙子呀。